太太，好，对呀、啊，他还会有些会跟你讲游戏解的角色解锁条件，对，有个、啊、有个很简单的，只要输入一下就可以了。对，我看到了，我要用啊，我要偷偷爆料，它是一条鱼，嗯，对，它是一条鱼，很红的鱼，很红的鱼，我还有两个图。嗯，他做不到一年。哦，我搞错了，你是用 WS 的、啊？总该有了吧？有的话，骑士那个选项会有个惊叹号，对，会有个惊叹号，绿色惊叹号。那主选单是在读主选单啊？就线上游戏，线上游戏。哦，有了，这个游戏代码是不是大家看得到？但进不来的，我是有设密码啦。嗯，应该是进不来，应该啦。啊，但是好友好像可以直接加进来。对。哦，那我们就直接加好友就好了。对，是好友直接加。啊，不是啊，这个解锁其实不就是之前很夯的吗？对啊。对啊，所以我们就说他很夯啊。对吧、啊？夯到爆炸，超夯的骑士。我要加影月。急呀、啊！接啊！哪是不接、啊？这个有这个要怎么玩啊？随便玩。他蛮直觉的。哦，好，那就好。对，我最喜欢直觉的游戏了。他们是打架游戏。对，然后一个人就只有一条，应该说在你只有一滴血，应该这样讲。哦，嗯，好，戳一下就够了。是 WSD 玩吗？我是用摇杆诶。哦，那我也接摇杆好。你有？啊不，我先用键盘好了。我不知道他到底看 O 不 OK 啊？对，因为这样就可以不用接摇杆了。二三四五六，扫扫扫扫谁？环哈基，杰克哈基。我是有美丽秀发的。等人进来，我再按。嘿嘿。杰克加入，哇，一丝粉红色，游戏很失效，真的假的？预设粉红色这么强，对，好，那就这个了，就是粉红色的。你很吃效能，帮电脑蛮吃的。对他，我电脑也在加速中。我看一下我，我没有感觉。我起码我觉得上一次最让我吃效能的游戏就是那个了 ，GTA 那个归号 Apex 里面的那个僵尸游戏忘记叫什么了 ，Apex 不是 Apex 啊 Apex 哎对 Apex 对 Apex 哦 Warzy 吗？对 Warzy 那款我真的是我玩那个两局那个我的脚都好热哦，脚都好热，因为我的主机在我的右脚旁边。很适合冬天玩，真的。应该还好吧？我前阵子玩一个解谜游戏，它吃我 CPU 吃20%。为什么解谜游戏可以吃20%啊？我就不懂啊！它优化真的是烂到跟鬼一样、啊。吃一个比我玩那个 Apex 还要吃更多，你知道吗？真傻眼，超扯的。这款它会用到滑鼠吗？不知道，就游戏中不太会用到。对。你开这款的时候，我不知道是滑鼠的时候卡一下，卡一下，卡。你滑鼠会卡，对，它会卡一下，停一下，卡一下，停一下。但是你有没有要不要把一些可能东西先关掉？还是你都关了？我都没开啊，我连什么都没开啊。就嗯嗯，是蛮正常。我这里也是蛮正常的。要不要试着重开机？还是我刚刚才当掉重开机回来？你昨天你也等闹，开始就很不顺了你。哎呦，这如果这款游戏可以把哈基鸟搞爆也蛮厉害，因为它好像才几百枚，对不对？七百多枚，也是啦。通常会把电脑搞爆的东西都很都小小的，对，听起来好恐怖哦！天哪，对，其实他的解压缩了。哦不，哦，等一下，我们去看游戏资料夹，就好几 G 这样。等一下，1、2、3、4、5、6、7。你要去解救电脑？哎、欸，进来了，1、2、3、4、5、6、7。哎，香菜进来了，来了，香菜。
啊，哎呦，不知道什么香菜的头发还是那个羽毛都会怪异的抖动。他就是有美丽的秀发、啊，是鲑鱼，你可以玩。鲑鱼，鲑鱼，好，鲑鱼。我觉得你跟繁星也是超像的。没事，他是鲑鱼粉。什么？简单就好了、啊。好，先简单，先简单。我们觉得我们够强了，再中等。好，那就先不组队喽。好 ，OK。好。哦，三回合哦。对，赢三个奖杯。我怎么觉得好像很。一round很快就结束了啊！这在哪里？我在哪里啊？你看一下你的。哦，这是看颜色，他是直接看颜色。这干嘛的？哦，会用到滑鼠哎、欸。干、啊、怎么移动啊？干什么？哪里？等下我怎么移动？我在看我怎么移动。哎、欸，等一下啦！放弃，先让 W 移动。怎么移动 ？W 移动，然后哦、oh, W， 他的太不直觉了吧？哦，真的吗？我是用摇杆的。哎、欸，你怎么不见了、啊？哎、欸，这穿土击杀两次了，这也太难了吧！他那个超重有一点障碍。你他妈用摇杆，摇杆还蛮你太难，然后你戳死我。哎、欸，这弓箭很烂呢、欸。雷霆之大。雷霆之大。哎、欸，好难哦。穿土鸡！啊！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鲑鱼，你拍快一点哦！鲑鱼拍慢哦！鲑鱼看起来好无趣啊，好怪卡吗？对，也是卡。我是顺的，但是完全是好微妙。还是你等一下要不要调调看画质之类的？嗯。杀人了！要飞！这个我骑马了，要骑马了！什么？我这一条怎么没掉？我可以塞地雷！咔嚓咔嚓！什么鸟？你我们两个笑死！两个人在那射来射去射不到。哎、我要滑鼠！问一下，那个技能颜色应该没差吧？没差，应该没差。想说那个是专属的还是会比较好？在哪里？我在这里。哎。就互杀！哎，我有魔镜哎，好帅哦！哎、欸，你怎么这么呢？好帅的魔镜打死啊！我人呢？我死了哦！好吧，死了！哇、哦，太帅了！镭射枪！哎、欸，你那个就等于是在冷兵器时代拿一个枪说这东西比弓箭好用啊？怎么可以这样？你怎么可以这样？丢啦！来呀！来呀！不要！火箭筒哎！来呀！不要！我送回家火箭筒。哎呦！哇！哎呦，都被打掉！哎呦！啊！我在哪？现在杰克跟繁星又听牌了。啪啪！哇！互杀！我们两个都是死的。同时死地啊！我在哪？我在哪里啊？我下面。在哪里？在上面。我要给你们了，给你们打，给你们打。我这什么？对不起，对不起，不要啦，不要啦。不要地雷，我干嘛？哎，他有为什么？哦，哎，我逼得发出弹子。我们赢了。我躺赢哎。好好笑哦！天哪！哎，反正有点慌，哎，太快了，反正两个太扯了吧！哎，你们自己打起来有多，我还在减重费。可恶！我在哪里啊？怎么每次都在小雨旁边？我觉得很危险。站在加点狙，不要这样。我先把电脑打死，我先把电脑打死。哦，电脑死了，电脑死了。
哎，我帮你打小雨。是，我帮你。哎，复活了，复活小雨，还有了，打雨。没事，小雨复活了。点，中间站点，中间站点，中间站点，快点，中间站点。中间站点，中间。快点啊！啊！这个没有比较好，三杀耶！这个兵有没有办法打掉啊？等一下，哎，冰冻了，冰冻了！我要口按，口按什么？这是干嘛？哦！哎！哟，很难过，两百分，火箭！刚出来，不要这样啦！死去雷霆之掌，雷霆之掌，雷霆之掌，不要！我心跳掉了，最后 kill！ 我操！啊的啊的！啊！死掉了。好坏、不要不要偷射，不要偷射，不要挥发枪！不要！啊！我诅咒哥！熊猫团团最高分的啦！我死了啦！白兔是三分，杰克最高分啊！没有，才一点点。杰克最高分啊！我有分身哎！啊 ！Reset！中中中中中！不是啊，为什么是我？中中中！那个最高分的在中间啦！中中中中中！你这两个最高分的，打到他，打到两百分了，完了！啊！再见，真抢错了！哇，好棒！第一个皇冠，好棒哦！好，拍拍手啊，拍拍手啊！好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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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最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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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干嘛带回灵魂灵魂灵魂是杀人有灵魂是不是应该是没哎有有哎有哎有哎杀人有灵魂杀人有个灵魂对我哦一哦对啊啊！死去了！哇，骑马好强哦！骑马多条命啊！嗯，橘色不要啊！哎，我你那是隐形，我杀不到吗？啊，我直接死了！哎，繁星八个灵魂要杀繁星了！八个，太多了！我不是繁星！哦，有了，有马了，有马了！你们抢走我的灵魂，你的灵魂，我要你要超多灵魂的，我才六个而已，繁星比较多，很多，哎，我的指甲很痛，啊，灵魂拿来，我的。哎，你搞啥？杰克摸我的打了十七个！哎呀，又要分掉！啊！又是繁星！阿七，你只帅，而且打真强边，隔空打你！哎，我这款没要玩。你现在还是不行，对，好像会卡，就是我那一正常的画圈圈，中间会断掉那种感觉。哦，哎，啊，你现在调那个也没有用吗？画质没有用，这跟我那个开模拟器差不多状况，就是会卡顿卡顿卡。还是你那个显示的那个垂直同步可能什么之类的打开的，嗯，试看看会比较好。这要怎么调？因为我之前有玩的有些游戏不是什么，你说从工作管理员那边的吗？还是不是不是就有调画面设定？那你要出去、欸，出去对对对对对。哎呀，拿一下摇杆好了。他那个转视角有点奇妙，对吧、啊？
圈圈，圈圈，超快速转圈圈。算了，我先 pass 好了，这块。好，好，快了。那我们就继续了。电脑还是多灾多难的感觉。真的，之前是在送修，现在又不知道哎、欸。哎，不听话的电脑。乖乖的。哎呦，要双人还是混战？可以再混战一次啊。嗯、好，再混战一下。哎呦，那个好酷，最低了。可是他离我不远，哦，离我也超远，不公平，不公平啊！被抽死！哎呀，太强了吧！白痴！哎，不是戳我，戳上面那只啦！哦，上不去没？打不到他。他太强了！我电脑啊！哎、啊！被制裁了！嘿，拖拉拖拉！不要不要！不要不要！裁判！我拿着弓，我拿着弓！啊啊！我才刚拿到，我没拿到！哎呦，没拿过了！没人拿，没人拿！啊！有了，小鹿拿走了！哎，我只拿了一下血。呀，他发疯了，大大、啊，被拿走了，又是他，啊、又是他，我戳死他了。哎、啊，其实他好像可以防御耶，我防。我哈哈哈哈！你怎么好有哎？哦。哦，有耶、欸！就是他，就是！啊！哎！他掉了，他掉了！这个疯子！哎、欸，我都变鬼魂了，还被打！疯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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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干什么？干什么？干什么？主编打一下嘛！哎呀！打一个人就是……哎！就是啊，就是啊，就是啊！哇！哇！我想要拿那个……哦，哎，好远哦！天哪！哎，电脑！是啊！哇！被推着走哎！哎，被定住了！被定住了！被定住了！啊！哎、欸！是啊！哇！刚才五分而已。太会玩这游戏了吧？哇！还是很强哎、欸！太扯了！大逃杀！大逃杀！大逃杀一条命！小机枪没有拿到过。哦，你没拿到过？没有。有吧？刚看一个黑白色的，他们中间杀很开心哎、欸。有吧？我没有印象啊。干嘛？打到赢哦。哦、是哎、欸，杀到最后剩下一，对，最后一条命，谁先打谁就输啊！哎、欸，拿弓箭的，可以防御，怎么了？可以防御，可以防御，好酷哦、喔，可以防御耶、欸！啊，好酷！我人箭被炸，同志啊，怎么干？怎么防备那个？呜、哦！嘿嘿嘿！啊，雷神枪，雷神枪！啾！啊没了，没了，死了啊！我突然死掉了，是吧？我你被我射到，哦！哎呦哎呦哎呦！哎，没弄到。火焰之书。哦！哇！那什么？我反正有那个，哎呦！分身，你怎么有小伙伴？分身被打掉了。啊啾！拳头哎！哎，拳头！啊！怎么打的？这拳头也太酷了吧！哦，哇哦吹到杀拳头啊！这是啥？啊、哦，重置哎！啊，我的武器才刚捡起来，我死去了。杰克，哎，干嘛？我没有动你，我没有动你。杰克，不要！黄色是谁啊？好坏！
因为你很坏、欸。哎呦，火箭筒了，杰克，火箭筒了，火箭筒来了，火箭筒来了。杰克有酷东西了啦！等一下，那里有酷东西了，有酷东西了。太可恶！哟，解决酷东西了，解决酷东西了！耶耶耶！哎呦，火箭筒，火箭筒，火箭筒！酷东西！哇，可以了，零局，零局。敢死队！哈哈哈哈哈哈！好笑的，他们两只红色啊！呀、yeah! ！哎、欸，等一下，我无法控制了一只了。你没有第一只，怎么在手上跑、啊？我还乱跑。但是还活着吗？你还活着？没有，我现在是死的了。哦，所以他不算吧？对他不算，假的。哎、欸，又是反击！太强了，太强！太猛了！给你们打就好了。在旁边笑，我也很开心。灵魂猎手，都是灵魂。它是同样的武器，拿越多次越好。对，会越强，会越来越强。哦，我想说，怎么剑有二有三？有的太强，有的太强，才赢这样。你又想要火箭筒？我是啊，拆除他队。哎，小雨，你干什么、啊？上面有火箭筒啊？什么火箭筒？没有吧？没有，我施工不要打施工队，我施工队在拆墙而已。我也只是在拆墙而已，我很乖。上面有火箭筒、啊，火箭筒去死！啊有有，把火箭筒解决掉了。我很乖，哎，我怎么变弓箭了？耶耶耶，解到死啦！我变弓箭了。哎哎哎哎哎！耶，解到好多灵魂了，好赚哦！好扯哦！杰克十四分了，杰克十四分了，太多分了，放轻松一点啦。妈，不是啊，不要在我们门口，不要在门口啊！等一下，等一下，呀！啊，是的，再回来，阿、啊、布，我的妈呀！啊，投降！啊，不是不是，哎呀，算了，哎呀！啊，不是有点重吗？因为我受不了了。在家里面被打死啊！哦，把这个冲动粉笑多笑多啊！没挡到啊！我的分数！哇！哎呦，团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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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差一点！哎，可恶，被捡走了！啊！哎！啊！挡不住，挡不住！有了！没有！哎，都很接近呢。啊！我刚带几个啊？八分哦。这种角斗是一样的，站中间。我看他有好几种游戏，怎么都玩到重复的？对啊。还是有些是对才有的啊，可能是组队哦。啊！我要当施工队哦，不要阻止我。施工施工，对他偷战哦，打他哦。施工施工，哎、欸、哎、欸，有地雷啊，绿色。哎、欸，中间的站很爽啊！哎、欸，没有人看到我，你一级小雨啊，小雨90分了啊！没有啦，没事啦，有事啦，没有啦，哎、啊，没射枪的，90分，欸、不要枪，九十分枪是工资，哇，镭射枪会穿吗？我只踩这90分，你过来不要了。90分的进去啊！没有没有没有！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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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九十分啊！啊，我路过了，我路过了。哎、欸，哎、欸，好，敢死队，敢死队，敢死队！哇，他打死他！哇，太有趣了，够了分啊！冲啊！别动吧！不动作，不要！小雨，小雨再站一次！啊！哇，反击那个！我操！还有两百了，他两百了！杀红眼啦！我变剑了！我变剑了！我死了！哎哎！啊！喂！啊！小雨。有人在放地雷，有人到处放地雷。不要！等一下啊！哎、啊欸，我分身杀人哎、欸，太夸张了！刚复活就赢了、欸，太扯了！太扯了！好棒啊！耶，第三名。第二，解锁东西耶。我没有解锁东西，我没有。静静赢两场啊，双人。好，有两。我们现在人数是几了？五人。哦，嗯，花很多颜色哎。对啊。啊，他没办法随机分队啊。嗯，好像是。没有，没有看到。我就这样一直按。啊，就各两个人吧。各两个哦。对啊。对它上面那个旗子、哦，嗯，一共四个颜色了，啊，蓝色。嗯，你帮我。卡丁。我要选谁呢？你是选白星啊？白星那么 carry 啊？白星太强，他一个人就好。还要配一个电脑。那电脑可以改强一点吗？不行不行，他终极太强。哈哈，这样的。哦，手电塔。我在哪里啊？左手灯塔，我在左下角、哦，踩那个、哦。嗯。啊！我是陈地公，耶、哦、耶！哎、yeah! yeah! 欸，怎么了？这是我的地。说啊！踩两个点。耶！绿色太多地了。啦啦啦啦啦！哎呀！哎、啊，哎、欸，这个地雷哦！哎呀！哎呀！坏坏！啊！绿色抖！哎哎！被穿透了，被穿透了！哎、欸，蓝色的，蓝色的分也很高。没有没有很高，没有没有。耶！啊，我死了。不行！啊！耶、yeah, 啊！ Yeah. 可惜，惨啦！我开始还没找到自己，还混分。也是我刚刚前面有猜很多。打淘沙，打淘沙。拍拍手啊，拍拍手！棒哦，棒哦！厉害哦！谁呀、哦？ Okay. 嘿，雨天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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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停停，你那个旗感觉不错。好的，嘿嘿，嗯，好的，我的，没有了，哇，哇。他跑掉，他跑掉！为什么翻不到？他刚刚有护盾，刚刚有一个护盾。你去，我去。哎，我的人在哪里啊？在哪里？我在哪边啊？哦，我是下面哦。下面换位置。哦，原来换位置哦。OK。换位置。输气了。这是啥？骑马的又来了，快逃啊！他在啊！我马换掉。啊、我用马挡了一下了，加油啊，雨月！啾！没有，我觉得电脑很笨。
他是人机的还是海机的？为什么没救到他？刚刚有人说电脑很笨哦，他真的很笨，他真的很笨，你相信我。没救到他。不要看见文成哥。好的，大呼唤，我死了。啊，加油，是你了。啊！哎呦！啦啦啦啦啦啦！放下武器！哎呦！没事，没事，没了。武器哦。所以只有这个人没有变而已，其他都放在。你分身。安内不公平，你是远程。你可以开始捡远程啊。哎，这个有买有买，完了，他有三条命，他有三条命了，完了，他又有盾又有马，完了，换换，呀呀呀，哇，你只打了两条命了，强啊强啊，哎，来右上，先投到你能干嘛？毁灭拳王，我太小，对，嘿嘿。拳王太重了！哇，拳王！哇，拳王！我是拳王，没过去，可恶！我是拳！拳王解冻，拳王解冻了！拳王被冰住了！我们输给电脑了！我们输给电脑啦！这啥？火箭！你火箭哪一队？哎。嘿嘿，哦，我要躲在后面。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哦，这个火箭，嗨，是啥？哇，我受死了！火箭满级会转弯哎！哇靠！没中哎！哈哈，哇哦！可是太小，追踪的，太夸张了，这挡没用哎，胖，胖，哎没胖渠道，关头三姐干嘛？小心哦，哎呦，哎呀，我先不要。哎！我尽力了，鱼，加油！好，我努力！会试一下。剑满级能干嘛？你可以挥一下啊！他来会来这攻击，中间，鱼，中间！啊！完了，就跑！砍他！水啦！那我雷射枪谁？我雷射枪！谁有雷射枪？没有。我操！我是你的杀我！必杀哎！好狠哦！好猛啊！疯子一样啊！哎，我冻住不洗澡哦！别冻住！什么？禁止！哇哇哇哇！哎，地雷太帅气了！一对一！哇！也是拳头！拳王！耶！阿拉花光！哈哈哈哈哈！这猎手是很会很疯狂。对啊。他们灵魂，好像都一样。嗯，我看他是。游戏介绍上面还有什么踢足球什么的，那可能要别的吧。嗯，镭射枪，我带回来。啊，被戳了！带回来了。啊！对不起。哈哈。
不要不要不要，够了。这边你，哎，没了。好了，变成普通的剑了。不要干嘛？哎，哎，冰柱了，冰柱了。右下角的骷髅是什么？敢死队啊！敢死队啊！当然就知道了。我来了，我来了，我来了！啊！原来是这样子啊！哇，这电人的！哇，好电，好电哦！好强哦！啊，怎么都变红色的了？啊，怎么样的？我有电脑哎！没找到灵魂，头上没找到灵魂。我没找到。没找到你，没找到你，算了，跟着你，算了，跟着。哦，太开心了。快笑。哎，哇，有了27个灵魂哇！这回旋镖好猛啊！没有灵魂，没有灵魂。哇，有远程射射射啊！哎，这个远程太难躲了吧！我操！交两个，交两个。妹妹，抽到拳王，啊！被另外一个拳王收了。过来，他有灵魂，血啦！哇，血了！你看一下黄队的灵魂，他们完全不会带回家的好吗？哎、欸，争夺圣杯，能捡圣杯回家。哦，他把他带回去的。嗯，我好啊，他会带回去啊，我好担心、啊。应该会吧？怕啊？会？觉得拿是成功哦。绿的绿的偷拿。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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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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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啊！被拿走了，哦，被拿走了啦！我待会，待会，待会，我过不去啊！对啊，哎，穿墙打到啊！被拿走了，黄色，黄色，黄色。他是坐标，坐标设定歪了、啊，哈哈。站在门口啊！你看啊，他不会动啊。然后刚刚走到家门口，然后他会带回来，但是坐标好像设定歪掉了。对，哎呦，干嘛？我只是钻钻的。屁啦屁啦屁啦！整天那边钻。有人在这里收头啊！有人在打野啊！我在打野。哎，打出去。他怎么在他那里？哎，快跑！快快快快快快！小雨那边！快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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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我拿回家，我拿回家。呜呼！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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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可以炸炸炸那个！耶！哇！这炸可冲不完啦！我怎么知道炸那个你死掉的钱那个 CD 还在？啊！哎、欸，这个拳王！哎、欸，我该死
白痴！被拿走了，被拿走了！哇、哦哦，他会送哎、欸！我错了，他会哎、欸！他会，他强！好的，我的镭射枪！拿来！哦，快点，小雨带回来，我等你。我不要。小雨，快点！等你。我不要！哎天哪！哎、欸，对，有人讲到盲点了。黄队有一个人在敲头，不在拍掌。哈哈哈！对，就那一个，没看还没发现，我没发现。我在哪里？在上面，站中间呢。哇！哎、欸，怎么欺负个钻土机？啊！啊是哦，卡住，卡住，卡住，我卡住，我卡住。啊，在中间，团在中间了。嗯。镭射枪，镭射枪，哦，镭射枪来了，镭射枪来了。啊！镭射枪。我一直在中间得分嘛。那不是很好吗、啊欸？那个电脑回力镖好强、喔、哦！啊！啊！被抓到了！啊！有人在中间，有人在中间，有人在中间，中间！没有，没有，没有，没有！我错，我错，我错，我错！哦，夸抓 kill！ 啊，那中间战分太多了，太多了，太多了！就！哎、欸，你怎么可以隔墙戳？没事，我争取了很多分数。我冲冲冲！啊！哎、欸，那红队是不是来帮我啊？对啊，那个红队会直接。红妹没打我，你看，他一直逛街。啊！我错啊！火箭炮！我要躲在角落，我要躲在角落。我要自出！我要自出！我要！我要！我要自出！你应该一直在那边，我一直坐在角落。哎，哎，那个剑三级隔墙戳很好笑哎、欸，怎么那么夸张啊？哦，打排球会不会？足球会不会是两队的？啊，有可能。上汉，好，小队应该是小队。嗯，为了让。平衡一点，电脑调普通好了。好，好，就这样子吗？那我们就一对两个电脑、啊，三二吧。啊，对啊，对啊，三二分。三二分。那就这样吧。嗯。那种小雨都发光啊。那只角色角色的关系吧。角色准备到了。有氪金吧？氪金没氪没氪。哇，有啦，大家都有氪啦，玩游戏。哇！最后生还者，我不能，哦，死就没了、哦。嗯。我射不准呢。哦，没武器了，没武器了。好冲啊！耶耶耶耶耶！耶！耶耶耶耶为什么我的钻都钻不到呢？别人钻就钻得到了。哎、欸，我人在哪里啊？别人就很厉害。我知道了，不要一中啊！哎呦，至少拿到一个了！哇，至少拿到一个！哇，那冰的好好。哎，啊，完了，剩电脑了。电脑，电脑，哇！电脑就不要用了。他们镭射枪，用火箭筒冲啊！你们用火箭筒冲啊！我拿到了。谁啊？隔空打团团是你！我这头痛破了！中了，中了，中了！镭射枪，我操！好可怕！哎呦，差一点！
吃，再吃。哦，他有盾牌，他有盾牌。盾牌，我两层盾，盾牌。我两层盾。我两层盾。是拳头跟冰块，快抢！为什么他们都有？你那边像迷龙舞。啊！要死啦！被直接揍死！哇！这么狠啊！开走！这个冰块太可怕了！我怎么开局都你们那边有的啦？其实没说枪啊！啊不！盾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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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啦！没说枪，不要啦！啊！哦哟嘞！没说枪，好可怕！耶！哎！哇，最右边那个很潮，真的。哎、这角色怎么都不一样啊，那么潮。我一个爱，一个爱心呢、欸。嗯。哦，武器都在上面，我要钻进去了。嗯，拿弓箭。哎、欸，我自己人挡住，超搞笑！哎，我来啦！挡住！哇！砖头来喽！啊！放我们了！耶耶！在哪里？哎、欸，还想给我砍，还想给我砍！哎哎、欸，电脑在那边卡住啊！我死了啦！还在挡，电脑是装满哎。哦，炸弹客，炸弹客。啊，被戳死。哎，这个道路危险，太危险了。啊！哎，炸弹客，炸弹客。哎，放地雷在旁边。哎呀！他进来了，地雷，地雷，地雷，有地雷在门口。哎、欸，地雷死了。对、啊，我是钻钻马哎、欸，钻钻马。死、砖头马。哎，隔一面墙可以戳到的，很恶心哎、欸，超恶心。哎呦妈，哎呦妈，哎，少爷。电脑是电抽，电脑不会站到中间去。啊，电脑不会站分，哇，电脑只能单打独斗，它不能玩这种。对，单打独斗的配用。水晶体是新的。新的、欸。嘣。是要干嘛？采矿。采哦，采对方的矿。啊！被戳死。哦，这样吧，这样砖头吧。啊、哦！哎呦，懂了啦。哦。我挖完就没了、哦。太快了吧！要用砖头挖对方的矿，然后那个满级挖超快。好扯。就连吃两个挖矿就很快。对。看来我们只能打混战了。对，只能打混战。对。没事，就打混战吧。这里来个困难电脑试看看。嗯，哈哈哈哈，我全部被暴打，怎么办？哇，又是杯子。三，哎呦！啊！哎哎哎！我死掉了，杯子被拿走了，被拿走了。啊！举上，举上，举上！哇！哦、oh, ，哇塞！可能是电了吧？可能电。哎呀，把我带回去，好棒！你好棒！哇！被红色拿走了。嘿嘿嘿！啊！我的奖杯。哎呀！哇！繁星刚好重生。对，刚刚小雨刚好重生。对呀、啊，哎呦！
他那个绿色是谁啊？等一下，我没有雷射枪。有地雷！杰哥，杰哥过来！怎么可以这样？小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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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有吧？赔钱骗人！哇，直接晕到绿色面前嘞、欸！没有、欸，太好了吧？哎、欸，绿色洞！啊，现在可能有奖杯的那个才有分。不要啦！我死掉了！啊！绝壁吧！就说没有，你一直砍我！不要！不要！我们等等音乐回来不好吗？哎呦，这个是最爱的！哦，让智障蛋蛋客运奖杯好爽，真超快的！在爆炸前送到就赢了。哎呀，战地。Capture and hold the beacon. 好的。3, 2, 1, go! Oh! Wave takes the lead! Yeah! Hey! 电脑好猛哦！等一下，蓝色踩太多了吧？太扯了吧？没有啦，误会了啦，不会。哎，怎么了？啊！怎么没有我大灰色呢？大灰色，大灰色，有个拳王，有个拳王，有个拳王在走来走去。哎！啊，不行了！哇，被拳王抽到！哦，两个拳王啊！两个拳王啊！这个组合面太危险了。不要守我家门口，我很可怜、啊。我很哎。不要啦，拳王大哥，接战一个啦。这拳王应该是冲过来，冲过去。大逃杀。来啊，谁要先打、啊？看电脑找谁喽？电脑啊，先看电脑。其实电脑变强了，它会防御了，因为它困难啊。这是困难电脑，真好控啊！感觉没什么地方可以躲哎、欸。嗯。怕怕。哇！对面的朋友，你想干嘛？对面的朋友，快点重置他们。哎、欸，对面的朋友的弓很强，满级了。对面朋友的弓满级了，小心一点啊！开心，我没有。啊！你要超贱的，被遗忘了啦！被自己被地雷啊！好惨啊！哦，电击，电击杖，电击杖，电击杖很可怕！嘿嘿嘿，啊！哎、欸，电击枪！哎、欸，雷射枪来了，雷射枪来了！电击枪，我觉得太强了，不是懒人治疗啊？治疗啊？他是以前的新美塔嘛？哦，是哦，治疗哎，好强哦！太扯了！哎、欸，以后大家都要拿电击法杖了，生死时速哎，新的是什么？大家要跑步的？可是这个我不会跑步哎。就是跑步，然后可以中途砍人，啊、好酷哦、喔！还有这个，你就完蛋了、啊，就绕一整圈。对啊。哎、欸，这是不是砍人会加速啊？对对对对，砍人会加速。啊，为什么也要有人要倒退路啦、啊？走错边了吗？哎、欸，那个白色，那白色在鞭尸啊！没有，我是找不到我在哪里。我是找不到我在哪里。回头砍了冲啊！赶快跑、哦，砍了就跑。啊，死了！啊，我拿火焰之术。哎、欸，还敢回头砍？哎呀，有电招啦！哎呀，快跑啊！哎呀，快去制裁最前面的啊！
那个人太过分了吧？回忆镖太过分了，回忆镖的枪甲太过分了。哎、欸，有人倒追是不是啊？哎呀，怎么？哎呀，我是彩票！我比掉！哎，回票这么强哦！回票超猛的啦！我，啊，没抽到！啊，我抽到！我，先跑边回票抽到，我去！火焰地上，那火也会烧死了的！哇！电脑啊！我刚才想打扫多了，那回力比较超烦。那刚刚冠军打架，好搞笑。啊，灵魂。我要去拆小玉，干嘛？怎么了？没事，点条。我快把墙拆完了，快把墙拆完了。哦、不，这边拆完了。拆拆拆！我在拆墙，小雨。啊！被制裁了。哇，红色好多。拆拆拆拆拆拆拆！不要啊！啊！啊我来干你了！不要，我的三条。请不要阻止我拆墙！不要阻止我！不是，不要阻止我拆墙！你太靠近我了，我差点回到你。哎、啊欸欸，这个太夸张！哎、欸，我的夸张，那个电脑，那个电脑。哎、欸，你看什么？看什么？那把刀怎么回事？啊！不会，不会，不要戳我！不会啊！我的火球怎样？我接住！那把刀！不会啊！我在拆墙、哦！啊！啊！火！阿火灵魂换来换去，紫色紫色，他没有要上去拿，他没有要交的意思，他没有要交的意思。哎、欸，哇，红色，太扯了吧，太夸张了吧，他中17条，有没有要去拿个？紫彩影月，快点，快点，我的那个天，嗯。这个电脑会守门啊！啊死了！电脑真的很强哎、欸，电脑超强啊！超猛的！啊、太夸张！我电脑超强哎、欸，好会挡哦！这个绿色超强啦！哦不！啊！哇！哇！这上单了！我不要拿分数，我只要炸人。不要！哎、欸，有一根电了，有一根电了，我脑中了。一个电了，我的电了。我的电电了啊！哇，反击！哎、欸，那个人机19哎、欸，对啊，好猛。他刚刚拿了一大坨啊！对啊，他刚整坨。哎、欸，哇，机枪，你可以拿了。机枪的。哦，我要拿机枪，我要拿机枪。啊，还没9点。这游戏超累。很超。这游戏它的模式还不够多。对啊，就是。让我拿一下。好，不拿，不拿，不拿，我不拿。没关系。我自己炸死自己！我竟然自己炸死自己！他去哪？机枪掉了，机枪掉了，机枪掉了！哎、欸、哎、欸，那机枪有办法防御吗？可以，有有哦！你好夸张哦！哎、欸，我不是防御了，我不是防御了，啊、掉了吗？为什么防御没有用啊？有啦有啦！哎、欸。哈哈哈哈哈！我要爆炸机，要爆炸！哇，太强了！我的20分还是用刀砍的，还是没玩到。好
惨，好惨，没拿到，哭哭Stand in the crown area. 加冕区。3, 2, 1, go. 繁星。我不管，我不管，我不管，你们讲都不听，不听都不听，不听。我只是在开坑。那个人气已经66分了，各位。哇，这人机他会掉头射人呢、欸，超猛的、啊。I am a big Doom Fist， Doom Fist， 哈哈哈哈哈哈！你笑什么？吓回，吓回，哦不，哦不。啊、哦！被冲撞死！哦，防御很重要，防御很重要啊！不会忘记。哎，繁星在学我。小雨又一样，站在角落。把你砍死，然后就站你的位置。你说死手手撕吗？耶，第二。天啊！觉得我们需要第二方案，你们觉得怎么样？对啊，我觉得。老汉，那再换个游戏。好了，我们换游戏了，快款退款。我们看一下他是在玩什么。这款差不多了。还有啥？我们现在几个了、啊？还有5个。5个了。可能有什么游戏可以玩啊？他自己有开吗？我不知道。没有吧。Party Game。魔力宝贝没啦、啊。对啊，没了，没了，哦，没了，没了，暂时要维修不是吗？没有没有，他又在修东西，然后要等公车，又不知道修到什么时候了。对啊，又不知道了。感觉你们休息的时间比他比在玩的时间还要久。真的哎、欸。怎么办？我们有没有什么其他方案？哇塞！没想到这款游戏这么快。对啊。对啊。原本都要寄予厚望哎、欸。对啊。哎、欸，七杀可以解锁一只叫寿司的角色，啊、哦，好酷啊、哦！寿司耶，哇，好像刚有七杀哎，我看一下，寿司，哎有哎、欸，有金叹号，我看一下，酷啊、哦，有哎、欸，七名骑士大卸八块，哦，好扯哦，它是绿色的寿司，然后还有烟雾成为传奇，应该有吧你们，那个拿第一，看看，我不，龙、欸、没有没有哎、欸。有人说他借电脑出状况了、哦，真的假的？因为我觉得他好像说他玩其他游戏也会这样卡一下，对啊，我就觉得好像不是游戏。他好常这样，因为他前阵子就在说他玩其他游戏也会这样突然画出卡一下。对啊，我以为他又是轻松生存想要骗我们。对啊，现在五个人哦，五个人有点尴尬。没有，我想说最近不是很多人在玩那个什么 Smash Legend， 那是啥？太紧张。一个大也是大乱斗啦，它是一个三打三的游戏哦，三打三缺一就是要杀一个人机哦，我不知道那有没有人机耶、欸，只是看大家好像就是路啊，光或者玩贴贴看，贴贴看，应该是你没有看过吧？那、啊、个啊，这个我是有看过，可是我以为那个没办法几个人几个人，我以为是一个人自己去排。我是不知道、oh, 我看一下我看一下我是下载好了我看一下看 3v3 动作游戏看他有没有自定方什么的对啊刚刚哦他又是一个手机跟电脑可以一起在 跨平台的、整个爆品游戏打不开没有在看他视频颜值有够高他是免费的啦毕竟他是免费的游戏打不开越玩越火大哪种层面上面的打起来很爽缺点连线品质角色平衡那个伺服器颜值超高、欸、对啊啊好吧平衡不稳定看一下有什么
燕王越火大，就很好笑。真的，我觉得燕王越火大超好笑，到底是什么出现上面？好，新手教学，我看一下，我们就顺便再看一下有没有其他的、啊。嗯，五人游戏，好多游戏，我可能是突然要找游戏玩的时候不知道我找、啊。真的，多人。完了，完了，完了，怎么了？因为游戏荒呢。对，对啊，吵吵。这时候就是适合放音乐。你们刚刚有人讲元素塔防，元素塔防今晚的就差就那样。想到五人的了啦，啊、但是感觉要重载了。DBD 什么？哦，DBD 那边里面只有我，我跟我没有载，我跟你吧，对啊，我现在也有载了，我不行不行的，那个要载要载好久，那个要载很久，因为它很大。我刚刚在想五人，我记得最近有啊，叫什么叫什么想不起来，没有啊，拜拜啊，拜拜我没有，拜拜没载，没有拜拜，没有啦，我乱讲的。就这种对非对称类都是五人啊，不是吗？对啊，就四加一啊。对啊，四加一。还有什么、啊？斗阵特工我没宰啊！我会没宰啊！我要把它删了，自己把它删了。人家 Jeff 都走了，走了、啊。五了。是啊，游戏总监都走了。对啊，对啊 ，Jeff 走了。今天还昨天吧？嗯，是那款真的差不多了，没办法了，起不来了，颇凉。赛季、嗯、Overwatch 2都还没出来，对吧、啊？对啊，对啊，说好的兔呢？打 low 啊！我没有，我也没踩啊，我没有 low 啊！啊，雨月的 low 应该就是上一次那个吧，玩什么战旗还是什么？啊，对，有一次是内战吧，还是啥？忘了。对，有哦，对，还有一次是玩内战，对对对，不知道多久，嗯、真的很久以前。差不多啊，因为你那个时间跟我是差不多的。嗯，我后来也真没有开过，我还重过了电脑。没事啊，我的 LO 也很久没更新了，好久没玩了，真的是很久很久没玩了。桌游、哦，桌游，五人的桌游是可以看看有什么啦。是桌游模拟器，可以看一下，对啊，看一下，然后就开桌游模拟器了。嗯，好，桌游在这里。寄予厚望，结果模式太少，可惜。对啊，对啊，很可惜。怎么我竟然会解除安装？桌游应该蛮快安装好的吧？是我讶异的是，为什么会移除那个解除它？哦，好奇的是为什么没有那个？对，为什么要重新安装 ？Friendos， Friendos 应该就没有安。对呀，他那里哭啥嘞？好了，我们玩这个好了啦。好，那我看一下。对，这个就是我们要自己慢慢叠啊。我玩那个啊，抽抽乐啊。哎呀，你说叠叠乐吗？这我们要自己慢慢叠啊，太累了吧？太难了吧？我一按下去，它就是有一些散落在外面啊。好，没有组好的、欸。它有叠好一些吗？我看一下哦，看有没有 reload 的。哎、欸，这抽抽乐我用电脑版玩还是第一次。没有啊，就长这样啊，太废了。哦，桌游模拟器，你真的太多了吧？不是啊，我只点一个哎、欸，他就一点啊。哎呦，我就拿一个，他就直接一点给我点上去啊。太好笑了。哦，他拿起来又浮起来，所以上面的整个被。往上推、oh. 对你拿下面的那个整个往上推我有全部啊这个不行啊热啊这个啦
西啊！跳级！我操！跳级！大概我上一次玩是十年前吧。太久了吧？三又是第九多人，十六个。对。而且这个又是我不用讲规，我们不用讲规则，观众又懂的东西。你就跳去对面就好了。对啊。我的天啊，跳棋耶！啊啊，我没弄画面，我白痴。我讲那么爽，然后他们没看到画面。我一直以为我有画面。超级。有了这样。这个还要自己算怎么跳、哦？我以为他会自己帮我按。啊！我的球。你的猪猪掉出去了。我可以一次跳，我可以跳。如果你看，我可以弹它，可以一直跳，我可以一直跳。怎么弹？如果左边手不对，一个人很像弹的动作。第五个。好好好。哎、欸，我怎么不能弹？怎么弹？为什么不能弹？第五个、啊、哦，有了拉远一点，拉远一点。哦，要拉哦。玩错了，各位。我们玩到都不跳起，我们弹起哦。没有，他跳啊，他跳起来啊。我这打弹珠是不是？弹珠台。这太夸张了吧！你拉远画面，边边全部都是跳起来。哇，我们跳完了。进场成功，进场成功。哎呦！看还有什么？我刚刚按的这些很多都是预设的。是什么？我要下！下！这很难玩吧？不能醒牌耶！哎，他是日麻是不是？他日麻哎、欸！看看有没有花、欸？对啊，有點他没有花，他这个他的条子看起来是竹子，所以是日麻。那继续啊！笑死！好笑啊！他是四个，我看有没有别的。还有啥？这麻将是怎么玩啊？我的天啊！这麻将要怎么玩啊？天啊！他能够立起来吗？呵呵，立即，然后就不小心翻出来。你要出牌很慢，你。对啊。好了，最简单这个啦，看一下。嗯，好了，这个啦。这什么？啥？说书人，说书人最简单、啊，又不用一直讲规则。可以。啊，可是他发几张我是忘记了。我要来听大家讲故事了。没有，这不是不是讲故事，是猜故事。讲故事是从前从前猜故事，不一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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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一人发几张啊？不记得了。那我们随便发好了。发个五张六张，好发六张了啦。好啊，要怎么算分啊？就我想一下啊，不是就是轮流当那个吗？出题的是哦。我想一下，好像是如果全部错的话，大家各大家有分。就如果小雨是先出题的啊，他没、完全没有人猜到他的，他就扣分，我们全部加分。加一分、哦，然后谁猜到小雨的话，就猜到人加一分。哦，好。然后几个人猜对，我加几分是吧？对对对对对。然后全部人猜对小雨的话，小雨没分数，我们还是加一分。哦，好，我记得是这样。然后哦，然后呢，我会说一二三四五，然后呢之后呢，我们要从我们自己排队里面拉数字猜出来。选一张，然后放着。好，可以。好。有繁星先，然后顺时针。顺时针哦，好，我想一下，我想一下，我想一下，然后我记得是不是换完一轮之后，我们大家都要各抽一张啊？就要玩到排队没这样？我记得在抽，就是出完结束后再抽啊，出完就补一张。哦，对啊，出完那一轮然后补一张，然后补到那一点没了这样。看一下哦。他其实有一些图，其实蛮猎奇的、欸。有，有啊，很恶哎、欸，认真说，我觉得好恶心。好难出哦，怎么办？还是你要唱歌了？歌词。
要不要拿一组那个一二三四五来放一下？一二三四五。哦，好，可是要怎么复制啊？等一下。啊，卡错位置就好。啊，有了，我好了。哈，就叫我好了吗？没有嘛，我先放这边嘛，然后我要出题喽。嗯。好。PS 4手把。PS 4手把？怎么啦？哟，怎么出啦？我的天！随便。太难了吧？完了，你要叠在一起，要叠在一起。有人可以帮你出 PS 4手把了。没事，就大家一起找啊，一起找啊，一起找。来喽！好。第一个 PS 4手把。那个是放大 auto 吗？哎，好像蛮有那个 feel 的，这蛮有 feel 的啊。第二个 PS 四手法，嗯哼，好，第三个 PS 四手法，第四个 PS 四手法，屁嘞，第五个 PS 四手法啊，这个我真的不用，好。等一下，都自己的号码是要拿哪一个？翻开纸啊。没有，你就是要开后面剪就好。你就猜它是一二三四五哪一张，然后后面。最后我们再说谁是谁的这样就好。对，好，好，一二，我还没拿。好，一二三，一八，很难呢，加一分，加一分。第二个是谁？第二个是我。第三个是谁？第三个是啥呀？第三个是我，没有变成手把哦。这是小雨嘛，对不对？错了啊，第五个是我，我觉得我这个看起来有一点点像啊，从远不处看。你说有两个那个远远的看的话是，有一点像啊，有一点啊，换影业这个收起来。好，随便吧，先随便吧。您的题目是？我的题目是宇宙哦， 我觉得这一题会不好猜，感觉上宇宙一出光鲜亮丽的花园，这样好像也不错啊。对，然后猜到云月以外的那个人可以拿到分数，他也可以拿到分数。对对，好，这是第一个宇宙，哇哦！这是第二个宇宙，哦哈！骨牌，第三个宇宙，哎呦，哎呦，很强哎！四个宇宙，哦，我要送回去了，送回去了，多好宇宙！这是第五个宇宙，哦，好难哦！我不敢，我就猜这个了。完了！不要犹豫，不要犹豫，我不犹豫，我不犹豫。好，我猜这个，我猜这个。好，好，一二三，三，耶！哎呦，红色的，粉红色的，哎，都猜对了吗？对了，大家都是，大家都是，加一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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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第一个是谁啊？第一个是我的。哦，其实我觉得这次大家几乎都有哎、欸。第二个是繁星的嘛、嗯？不是，第二个我的。哦，因为我没什么牌好出。第三个是谁的？第三个是我啊。第三哦，音乐的，是我的。第四个是我的。啊，第五个繁星的。哎、欸，其实我们大家几乎都是。哎、欸，后面的都好宇宙。对啊，真的超级宇宙。是要抽牌吗？最后抽一张啊，要不要选这样？哇、哦！我想一下、哦。好，你想想。完蛋了！哎、欸，团团，我问你，啊，你会觉得有时候你的记忆力是被你的梦影响而篡改的？我觉得有记忆力会。对啊。就有很多人都在讲这种理论吗？嗯。因为我一直有印象，就是我去之前做全联的同事叫我跳进那个压箱机里面，然后被压死的画面，我到现在还一直想。太可怕了！那画面已经十一年一直都还在，好可怕！还有印象哦，就是梦，不知道是梦还是怎样，就是我确定我走进去，然后就害怕，然后走出来的画面，我不知道我是真的发生过还是讲太多做梦梦到的。有。
好恐怖哦。好，那就小雨出压箱机之类的吧。我这个是哦是哦哦是哦是哦是哦，我觉得你是送分体了嘞。哦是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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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假的哦是哦哦哦好啦，这个啦是哦哦是哦啊，第一个哦是哦哦是哦哦真的是哦哦是哦，没关系，按 auto 就好了。那 auto 它就是真的了。对，好，第二个，哦是哦，哦是哦，第三个，哦是哦，哦是哦，哦是哦，第四个，哦是哦，哦是哦，这个好，好猛哦，哇，第五个，哦是哦，我好了，我好了，我选好了，选好了，我也好了，我也好了。等一下、啊，等一下、啊，我猜这个、啊。这轮好精彩啊！一、二、三，哎，好巧！有人猜错，有人猜错。那个，第一个是我的，啊、是你的、啊。第二个是谁？那个我的，我没排除。哦有哎、欸，我懂了，我懂欧式的感觉。欧式哦，是哦。那第四个是我的，就是很欧式的感觉。欧式哦，好的。哇，小雨加好多分，好三分哎、欸，好棒哦，加三分，好棒、哦。所以猜错的出题者可以加一分，就是只要有人猜错，然后有几个人猜对，我加几分。对对对。哦，那如果是全部人猜对的话，就是小雨大家各加一分。对，小雨没分。对对，然后出。对哦，全猜错，全家队都不会有分数。对、嗯，所以你要就是要出，哎、欸，好像大家可以猜对，又不能全部人猜的对的。外面就一个人猜错，全家都猜对了。对啊，我想想哦，哦是哦，哦是哦，是哦，啊，我想想哦，很想。所以刚像我这样猜对小雨的，我也是加一分嘛。对，对，嗯，那那那，嗯，那那，嗯，啊，这感觉好简单哦。好、啊，随便啦，随便啦。哎呀，简单，大家不一定有牌啊。对啊。嗯。Ready set go， Ready set go。哦，可以，我很 ready。哦，这很 OK。我有一个，好，这应该可以。来来来，来哦 ，Ready set， 太难做了。Ready set go。哦，哎呦，哎呦，很像哦，很像哎。Ready set go go。哎呦，哎呦，不走会死哦。对啊 ，Ready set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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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哎呦 ，go go go go。哦。哦，够够够！哦哦，好，我选好了。Ready set go， 等一下。够够够！这个吧。啊，我好犹豫哦，让我犹豫一下。好，你犹豫一下。我有两个犹豫的。对呀、啊。不知道是那个食人花呢，还是那个刀。好，这个。好，来，一、二、三，啊不，只有你对，只有我对呀。那是犹豫二还是一？对，我可以加一分，只有加一分而已哦。对，加一分而已。二是谁的？二是我的。你可以加一分，你可以加一分。那三是谁呢？我没有。很新的哦，四是谁的？是我的，可以加一分，耶，加一分。好，五是我的，耶，耶，加一分，开心哦。哎呦，我看看，哎呦，哎呦，我按到什么？嗯哼，我看看哈，来啦，嗯，好。我想一下怎么形容他。我刚刚有没有想到一个话，想想好像也不太适合。嗯嗯，我很好，我真的很好。哦，我很好，我真的很好。来，我也很好。
我也很好，我也很好，我很好，真的很好，很好，很好，真的。哦，他们说我六分，我刚多少按一分哦。哦，来啦，好，我竞价就好诶啦。哎呀，很好，我竞价就好诶。哎呦，奶奶，奶奶。我真的很好啦！哎呀，真的好好，也蛮好。我真的是很好啦！哦，这个很好，这个很好，你确定你很好吗？好恐怖哦！这个好像不太好。我真的很好啦！哦，靠直觉，靠直觉，我直接猜直觉。我觉得完蛋了。啊，这。这个吗？等一下，我想想。我真的很好啦，真的。这么难过的我很好啊。那我要换了。我觉得团团在作弊哦。来来，一。啊！小一对了，你这个。我猜中了，里面所有人。一只小雨啊。意思我很好，好强哦，太好了吧，太好了吧，我四分啊，太强了，谁的？二是谁的？二是谁的？我的杰克啊，是谁的？我的奶奶很好啊，真的很好啦。然后是我的嘛，然后五是音乐的啊，哦耶。太好了吧！是不是我很好？欸，小雨好像七张欸，小雨你要不要随便拿一张出来，不然就发到你的。好啊，那我把它翻过来。好。呀，可以，再加一张。欸，对了，我刚刚哦，对，小雨有猜对，我要加一分，忘记了。对。好，繁星啦。嗯，玩具总动员。玩具总动员。动员啊，哦，这感觉好像不错啦，就这个我好像这样还好，好像没有比较适合的呢。嗯，啊，随便啦，这个你来啦，好，玩具总动员一代，玩具总动员两代，玩具总动员三代，哎呦四代，哦，这也太恐怖了吧，五代，我觉得是这个，欸，我觉得是这个，欸，我觉得应该是这个吧来一二三，来哦，紧张的咯，来哦，好，哎，反正好多分哦，二号是我的，我以为是在讲那个玩具总动员那只恐龙，暴暴龙，啊，一我的啦，然后二是杰克的，杰克我刚刚有再多加一分哦，有，啊，三是繁星，四是谁啦？我的，小雨的，五是音乐的，啊。我这样繁星也是赚很多分，对啊，玩的。可是我刚刚那一轮完全没加分，哎呦喂，哎呦，哇，让我想想，这叫让我想想想吗？对，让我想想，哦，让我想想啊，哦，我觉得这个还不错，让我想想，这个蛮让我想想，哦，这个吧，让我想想，我觉得这一局应该不简单，好，来啦，第一个让我想想，哇哦，第二个让我想想，请问旁边是蟑螂吗？哎呦，好恐怖哦！第三个让我想想，哎呦，让我想想。第四个让我想想，哇，想想很久。最后一个让我想想，哎呦，这怎么选啊？好难哦，这要怎么选？
好强哦，好有力哦！哇，大家都很厉害哎、欸！我就这个，这个直接。我想一下，我想一下。啊，真的在让我想想啊！我这个我不管了，这个太强了。好难哦、这个错了也没办法了，就是他了。真的太厉害了，太厉害了！哎呦。好、啊，就这个，就这个，就这个。好，来，一二三，三。哎呀！哎呀！哎呀！完了！完了！因为是雨月，雨月扣一嘛，然后我们大家没有扣吧？没有扣啦。哦，没有扣，没有扣，雨月没加嘛？那加一号是我的，我加二耶。Yeah. 然后二号是想的，三号是谁的？好奇。小雨的四号，我的哇，反应加了五号是杰克的，这是五号的，我还差点出天外奇迹，还好没出送分题，太会了，好，我想想哦，好，我好想要出这一题，因为这个图真的是太有趣了，可是感觉好像很难悟到，来呀、啊。好，这就是看屁眼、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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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张蛮适合看屁眼、啊，还不错啦，可能吧，这个吧，这张也是很像啦，很像啦，应该的。好久没动，来哦，让我第一次对你说看屁眼、啊，在第二次说看屁啊！哇塞，这个是打得很凶。第三张看屁啊！这个用喇叭看月亮吗？对啊。第四张看屁啊！哦哟！哦哟！最后一个看屁啊！啊！来脏哦！哦！哎呦！好了，选这个啦！啊，随便啦，随便啦！这个啦。来，一二三，哇，都很分散哎、欸。嗯，啊，真的，五哦，哎、哦欸，鸡蛋，他真的是看屁啊！看屁啊！我都是看屁耶、欸！仔细看一下，看屁股啊，屁股哎、欸，白痴啊！哈哈哈哈哈！太有趣，不行，这张我一定有第二张出。好了，一号是谁？要我的，要我的，杰克加一，然后二号，哇，我加两分，好爽啊！哇，二号是我的，他表情真是很棒。对啊，然后三号是，三号是我的，月的，四号是繁星的，五号是小雨，我的，太白痴了，看屁啊，看屁啊，哦，有，哎、欸。啊，换杰克了，请出题。嗯，好，好，极道主夫，极道主夫，我没看呢、欸，我还没看，我可以现在去看，好吧？我依照那个好了哈。啊，没有东西耶，怎么办？我们就随便出一个，让杰克没分数啊，就这样啊。好坏哦，没办法、啊。哎、还有谁？哦、啊，剩雨月。雨月，如果你刚刚那个拿菜刀的大妈来出这题，应该会。太厉害了！好像有，好像有，很强。极道主夫一，极道主夫二，嗯，极道主夫三。哦、不是，我拿出来了，我拿出来了。我要先拿了，我不要了，我不要了，下个啦，下个啦。没有，直接翻了，直接翻了，直接翻了啊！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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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翻了。来，送分，送分，送分。太极道主夫了吧？超级道主夫的。看一下哦。嗯，来啦，好，好，真实与虚幻，到底谁是真的呢？
哇哦！这是实与虚幻到底哪个？啊，随便随便随便。真实与虚幻是什么东西？文绉绉吧？你写作写作文了、啊？啊，我没有。真实与虚幻，第四。哪个是真的呢？真实与稀饭，稀饭太假了吧！来哦，哪一个是真的呢？哪一个是真的嘞？哪一个是真的嘞？哪一个是真的嘞？哪一个？哪一个嘞？哪一个真的呢？哎呦，哦，好像哪一个啊？哪个？好啦，好难哦，真的是这一个。哪一个呢？我想想，我想想。好啦，猜这个啦，算了，这猜不出来就算了。这题本身题目就好困难哦。来吧，来吧，一二三，耶耶，猜对了。一号是谁的？我的。耶，繁星加一。那二号是谁啦？雨月的三号是谁的？杰克的，我的，小雨的，耶。四号是我的两婚，耶。你可以说设计理念吗？你说设计理念吗？对，因为你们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到底现实中的你是真的，还是镜中的你是真的呢？我觉得镜子里的才是真的哎、欸。我觉得都假的吧？我们不是城市妈妈？我们是假的哎、欸，要修哦。而且我照镜子怎么照觉得很帅啊，拍照拍起来就觉得很丑。原来是这样啊、喔！对啊，来奇诺比奥。哦哦，奇诺比奥，奇诺比奥。我觉得这很奇诺比奥。可恶，没有。哦，难哦。哦。没有，没有奇诺比奥，没有，我也没有。来，奇诺比奥一代啊！那等了蛮久的啦，奇诺比奥二代啊，三代啊，好亮哦，这怎么那么亮啊？好亮、哦，哇，它好死白哦。来，四代哦，奇诺比奥代哦，完全没有，对不对？我猜这个。好难啊！一个啊，一个出来，我想看到就是个画面，让大家猜不出来。奇诺比奥，哎、欸，等一下，我回心转意了，我不要相信直觉，我这个，奇诺比奥，哎、欸，不要，你的直觉，你的直觉嘞，你的直觉嘞，好了，好了，直觉啦，我听从直觉，我觉得这个好。因为他很深，三，答案是，你看嘴巴张那么开，为什么？这是西巴西巴吧？这不是西巴西巴，西巴西巴太明显了吧？你要想哎、欸，我不想送分了、啊。我刚才到就想说这是西巴西巴。完全没想到过哎、欸，好可恶！繁星加一而已，加一。然后二号是我的，我也加一。你知道为什么我会猜二吗？因为奇诺比奥的衣服是类似埃及的衣服。哦，为什么？他会藏那么深吧？啊，三号是谁啦？我的。四号是谁啦？我的。杰克加一，有青蛙，哎，团团，你刚刚第一个猜什么？第一个猜就猜四啊，然后后来我换一，然后现在换四。你看你的直觉，不能猜直觉。耶，嗯，换我这个，嗯，还有返老还童哦，还童哦。烦恼顽童是烦恼还是烦恼？烦恼哦，烦恼还烦恼还烦恼还童，我没有，我只有这个，我只有题目的一半。顽童吗？我乱来，我这没办法。好啦，烦恼还童一，
环太小了吧？返老还童，返老还童三，返老还童四，哎呦，返老还童五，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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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该就不该了，该了。哎，一二三，三。耶！耶！耶！又加分了！啊，对，我只有老啊！啊，对，刚刚忘记问题是谁的啊？算了，来不及。下一位，好，我看一下。我知道，我家里很大，家里很大，对，我家里很大。家里很大，怎么办？我没有家里大的东西。家里很大，你等等啊！算了，算了，我都放了。这个，该不会是那个吧？你说你刮掉、剃掉头发、剪到高中生那个吗？啊，我家很大哦。哦，我家很大哦。哦。家超大的哦，哎呦，哎呦，这图怎么了？家有够大的哦，哎呦，我的家世界大哦，哦，这个吧，这个吧，来一二三，啊对了，一号是我的啦，家里很大了。你在人挤耶。啊，二号是谁？我的唯一有墙壁的一张图。然后对猫来说可能家很大啦，对那只小猫来说。嗯，那是我的。四号。是我的。啊，我的。哇，这个。啊，大家都没有 get 到我说家里很大。观众吗？没有，我说大家没有 get 到我。有啊，我有啊。哎，听说你很勇啊！对，我以为出题方向大家也可以出到，是不是？没有类似的啦，没办法，没有类似，真的没有。来啦，鬼灭之刃！鬼灭之刃！完了，我没有。我觉得要这样被你们。秒答的了啦，没有了，来吧来吧，没有哎，来哦，鬼灭之刃一之行，好了，就这个了，我就他了，我就他了，二之行，是不是？三之行，四之行，五之行啊，好了好了，就这个，我就他了，就这个。好，直接翻，直接翻，直接翻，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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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送分，送分，送分，没事。看到直接秒猜，直接翻猜第一张，你都来第一张哎，哇，我看一下哦，嗯，这样讲好吗？好啦，好啦，这可能也是送分题吧。生命是一种轮回，生命是一种轮回，就是你的，就发现一大堆大家都有，我就哭了。生命是一种轮回，我等感觉意思这样就好了。来啊，我们人生体悟，生命教育课，生命是一种轮回。再来第二个轮回。哎呦，要死了，再来第三个轮回，第四个轮回，哎呦，哎呦，第五个轮回，没有想过你们会哇塞，一个啊，好了，一二三，哎呀，哇，哇，有一个五哎，五是我。那不转圈圈吗？对。哇，一是谁到人了？是我的。小雨的，然后二是我的，耶，加三分。然后
三是，他是我的，月的，四是我的，反正的，五是我的，很诡异。哎、欸，我以为有人会猜四哎、欸，因为我觉得四也超像的、啊。我就是你的语调吧？你刚才抽到那张，你笑超才超开心的呢。不然等一下发牌就是自己用还是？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好啊，好，换你，要换我了，好，刚刚好，耶、yeah~。是什么？刚刚想好的忘记了啊！魔女之家，魔女之家，想一下哎、欸，啊，合适的刚刚丢掉了。你说魔女那个大妈吗？我只对那张有印象啊。魔女之家、啊、这个啦，那、啊、怎么洗？你帮我洗，摇摇，帮你洗，然后给你翻。第一张，第一张，第二张，哎，拿到全部了。第二张，第三张，第三张，哇，哎呦，哎呦，哎呦，第五张，哎呀，嗯，魔女世家吧，魔女世家的话，我猜是这个啦，魔女之家。是吧？好难哦，随便猜。好，来一二三，三三，哦，那不必了。拿小刀，偷猜我这个，可恶！我刚刚在想是二是不是？可是看到三的时候就，应该是三吧。三的几率就变大了，对，比较阴森的感觉。对啊。好，咖啡。嗯。没有，我拿到牌。哦，你的牌哦。哎、啊，我全都要。这么贪心的、哦？全都要。贪心的吗？嗯。全都要。没有，全都要。要不到，要不到。对。好啦，来，来，第一张。全都要，全都要。啊第二张全都要啊！全都要。第三张全都要。哎呀！第四张全都要。哦。第五张全都要。啊，好难哦！好难哦！应该这个吧？好难哦！这里。啊！哪个？到底是哪个？哪个？哦，哪个？这哇！这个好，好了、哦，好，三二一，哎、欸、耶！章鱼很快，对啊，章鱼坏坏，谁的？我的啦！我想说要骗你们，没骗到，可恶！好，我想想。好的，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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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哎呦，哎呦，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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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我干阿伯呢？我马不没有哎，真丢，你要丢吗？好了，丢丢丢丢，啊，丢丢丢丢，啊，第一个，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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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哎呦。好，第二个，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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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还有，第三个，得得得得，哎，没翻过来，第四个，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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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第五个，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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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哪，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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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等一下，好难哦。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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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随便了，随便了，随便了，啊，来送分了，给别人分了。一，哇！耶耶耶！一是我，哦不，
我以为你是这个是很像焚化炉什么的，是蛮像的。哦，大叔钢琴的声音，单纯是琴的声音。哦，好烦哦。二是谁的？我的，我的，不知道丢什么。我想说回资源回收一箱一箱。是是谁的？是我的。一分。十五号啦。所以这样我是加两分嘛？加两分。对对。耶！想到吧？真的是想不到而已啊。他可以替换成任何歌曲啊。放我了吧？想想。你想想，哎，上班，上班，上班族的生活，上班族的，上班族的生活，上班族，上班族的生，这个吧，啊，就看做这个工作喽，对吧？就看做什么工作，哎。啊，我放完。来，第一个劳累的上班族。哦哦。第二个劳累的上班族。哦哦。哦，这个有点。第三个劳累的上班族。哦、oh, oh, ，这个不是上班的吧？等一下，第四个劳累的上班族。哦、oh, oh, ， oh, 第五个劳累的上班族。哦、oh, oh, ，这个好劳累哦，这、oh, 好累哦，天哪，好累啊，累死了，好累。啊，我觉得我混淆到你们了，好累哦哦哦，吧，上班族的生活。应该是五吧，来喽，三一，嘿，耶，嘿嘿嘿，太棒了，碎纸机吗？对啊，看起来就很像打字机啊，打字打字机，我是打字机，对啊，打字机，我原本要去做键盘高手，但是键盘高手就太又太简单，太简单了，哇，这两张也太像了吧。嗯，这好可爱哦！哦，对，我一张超可爱的。我想想呀，嗯，不广告，不广告，不广告，好。不经一番努力，怎么能获得丰收的果实呢？好惨！你怎么都这么长的句子？对啦，好吧，对，这个了，啊，这个了，努力起来！我不要，不，我不努力了，我不努力了，你不想努力也不想努力了，我不努力了。不经一番努力，怎么能拿到丰收的果实嘞？是不是？是不是？请好好的努力，好好的努力。到底哪一个才是你？再一次，你的题目是什么？哪一个？哪一个？你再说一次题目。哦，不经过一番的努力，哪来能够得到丰收的果实呢？这个吧，没有吃的啊，没有吃的啊。我死，解释一下，然后但是他还是持续的下去，你看哦，所以呢就可以慢慢迎接到上面的美好彩虹。那彩虹兵就在他屁股后面。他听过的，他听过了。你知道船的回转慢起不掉，但他在回转吗？我爸死了啊！他明明看不到。你有看过小小恐惧吗？他快被吃掉了、啊。
就被吃掉了啊！可恶，我以为很多人会 get 到，没 get 到了。我觉得我比较可爱，是好我的，是好我的，哇，够努力吧？是好够努力呀、啊，五号一分，哎，等下定。那五号那也太可爱了吧！五号是我的，好狗子，所以五号就音乐也加一，加一。哎呀，真是的，剩六张啊！这个最后一张就直接丢弃牌队了。啊，好，手游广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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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之后这个。手游广告，什么手游都可以哦，有没有？好吗？那这个啦，哦，那就这个啦，这个啦，手游广告啦，那好了吗？好，好，第一张广告，哪一款手游嘞？第二个广告，哎呦，第三个广告，哎呦，第四个广告。第五个广告、哎，天哪！手游广告，我直觉这个广告，我猜是这个手游广告。哎、欸，不对耶！我不要相信，你要想又来了吗？想太多了，想太多了，想太多了！哎呦，直觉！我不相信直觉。手游广告，好，我猜这个，好难哦！好了，三二一，一。哈，哈，哈！耶，繁星！来，请问第二广告是什么？第一个是什么？第一个我没有牌了。这个你可以想最近的那个什么模型少女还是什么的。对啊，哦、对，他不是超公仔的吗？啊、嗯，那第二个是啥？来，第二个是快羊头麦狗肉。快羊头麦狗肉，现在什么情况？我以为是。我以为是什么？对不起，我送的不够多。对，你要这么理解是可以。哎、欸，三号好强哦！三号我的要死连招啊！我以为你三号是那个哎、欸，就是什么拯救谁，然后拿钥匙，对，消灭地精。你知道我刚刚原本一派直觉是选三，但是后来不行，我不要选，相信直觉，我就换了。我然后是。四号这个就那个啊，瓜牛啊，最近不是有个手游是瓜牛的？之前哦，你说之前的那个最强瓜牛，最强超级对啊。然后五号这个的话，反正就是那个，就是有一些手游广告会有那个龙在喷火那个。对，然后要一步一步慢慢把龙给杀掉那个。对，我突然想到那个，我就一步一步把龙杀掉。我没有看过你们，因为你们现在都没有那个了，所以我在想说，对啊，这好像又不好。你说的是高塔的那个是？对对对对对对对，高塔从一等两等慢慢砍。啊，没看过。那、啊、所以刚几分几分？三加。那时候我加两，我是三，我加二，我刚也是三。我刚刚好像是有点忘了。刚三号是，三号脑袋是杰克，三号脑袋是两分。杰克猜谁？猜谁的、啊？我可以看一下吗？还是现在還抽得出来吗？可以，可以，可以。抽。四连抽，好像哦，小雨是小雨的，好，加一，没有抽到手抽，嗯，可惜，好，嗯，月月，嗯，嗯，我没有恶意，没有恶意哦，没被恶意，没有恶意，没有恶意。恶意？我真的没有恶意，真的没有恶意哦，真的没有，真的没有恶意、啊，真的，真的啦，真的，来啦，真的啦，没有啦，真的，真的啦，真的啦，无恶意，无恶意啦，真的啦，真的啦，没恶意啦，真的啦，无恶意，我真的没有恶意啦，真的啦，哎呦哎呦哦哦，真的啦，不会有恶意啦，真的啦，有啦，真的啦。没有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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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的没有啦。你想太多了，还有妖术、喔，没有啦，鬼灭之刃呐、啊，鬼灭之刃呐、啊，鬼灭之刃。哎呦，没有恶意啦、啊，没有啦，没有恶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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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爸，啊，应该吧？好了吗？好了。好，三二一。
没有恶意啦，没有恶意啦，没有恶意啦，没有恶意，加到分啦，我没有加到分啦，我没有加到分啦，我没有恶意啦，没加到分啦，我没有啦。好，我玩那个爱丽丝，爱丽丝，爱丽丝，嗯，好，爱丽丝，爱丽丝啊，爱丽丝。爱丽丝，爱丽丝，对，爱丽丝 ，Alice， 随便了，Alice， 小心，还有，还有，呛到，还有 Alice 呛到，我嘴，我嘴呛到，好好好，第一张爱丽丝，爱丽丝，好，第二张爱丽丝，哦，是长腿叔叔吧？他不是爱丽丝，长腿叔叔吧？第三张爱丽丝，还有，还有。第四张的爱丽丝，啊，第五张的爱丽丝，哦哦，也太可了吧，好可爱哦，可爱、哦，阿爸，好可爱哦，好，好，三二一，好啦，超可爱的哎、欸，王魔兽这一张，王魔兽这一张。哈哈哈哈哈！自己带走，超可爱的，自己待在旁边看，哈哈，放在旁边看，太可爱了。我想想，我以为你题目就叫我想，我再想想，我再想想，yeah, yeah. 欸、我可以再出一张，我再想想、欸，对，你还有我再想想，对啊，他画兔子有肉球、欸，啊！兔子是没有露球的、哦，我真想不到哎、欸。不然出个你猜不到吧？嗯。强大吧，就是那么强大。好难哦！我丢这个好了，等一下啊，这题目什么？嗯，什么？什么？这什么形容词？我想一下。你可以轻一点啊，对不对？杰克的癖好啊，杰克。你要不要吃水果？你要不要吃水果？要求哦，我真的是，我就是要中分了啦！要求哦，我没有吃水果，吃水果，要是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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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来来来，请请请，吃水果啦，吃水果啦。吃水果啦，好水哦，吃够了，蛮水的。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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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下啦，哎呦喂啊！吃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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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吃够！哎呦，吃够，吃够！来啦，来啦，送送送，吃够啦，吃够！同学，同学，啊，哎呀，阿妈怕你了。好啦，好来啊、哦！这两张要选哪？鬼灭之刃，又是鬼灭之刃。我跟你讲，我真的超强的哦！我又是乌鸦是不是？你啦，我超强哦！搞不好有太阳啊！鬼灭之刃，鬼灭之刃。鬼灭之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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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鬼灭之刃，他灭了，鬼灭之刃，请选择，要猜哪张是小雨的，是不是？我觉得，哦，啊，他是鬼灭哦，是是，算了，随便随便随便，啊，送小雨分数，送小雨分数。送小雨，送小雨，送你，送你，送你，给你，给你，给你，小雨，小雨真的很棒，很棒，很棒。来，一、二、三，
哎小，哎真的是鬼灭哦，真是灭了哦，人家大哥没有输好不好？我在想是不是一堆头？哇，你这个真的很强哎、欸，小雨。刚刚给我留的这张是毁灭之刃啊！你知道我看到他，我想到善意的你好。对，上一次我记得他有个名字，忘记叫什么了。我看到这个还有一个正确的名字，然后另外一个名叫猪太郎。对，正确名字那个我忘了，真的忘记了。哇，小雨，看到马就知道啊，这是小雨的了。可是猜不到团团的。好，最后了。有最后我就不用题目了，不用题目了。来猜哪个是我的？什么？就猜哪个是我的？你的题目，这题目也很难猜啊，因为大家的，因为大家剩最后一张了、啊。来，好了，我的题目提示是白白的，白白的，白白的，白白，嗯，白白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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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也有白白的，白白的，白白的，哇，白白的啊，这个。这个了，这个白白的，我决定选择白色最多的。好，白色比例最多的。好，一二三，三。好，一二三。白白的。把他说什么神奇宝贝进化？要嗯，不行，出进化的话，这些没有一个像进化的。baby 的。啊，结束了。可以，刚好结束了。刚刚好。耶。哇，休息休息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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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今晚就到这了。最近，我今天早上八点才睡，然后就睡到四点半，就回到以前暑假的那个作息。暑假作息就是白天睡觉，晚上工作剪片，是这样子。啊，好啦，先这样啦，感谢各位，那大家晚安咯，拜拜。没有啊，就神奇宝贝进化不是冒白光吗？拜拜。